下面呢，我们来分享一下李鸿章的官督商办的洋务企业。在早期的四大军工企业当中，李鸿章创办了3个，包括金陵机器局、江南织造局和天津机器局。那么最后一个呢，福州船政局，李鸿章也参与了控制。在办工业的过程中，李鸿章发现工业化是个系统工程，光办军工不行，于是呢提出了富强相因的理论。他认为中国必先富而后能强，犹必富在民生，而国本乃可易固。李鸿章呢决定在轮船、开矿、铁路、电信、纺织等有关国计民生的行业逐渐仿行。所以在19世纪70年代到90年代，他创办了一系列的民用企业。这些民用企业呢，大多采取了官督商办的经营管理方式。为什么必须要官督商办呢？清政府的财政收入显然无法满足大规模的资金投入。另一方面，社会上的买办商人在洋行中积累了大量的资金，李鸿章等人希望利用官督商办来获得商人手里的大批的资金，而买办商人呢，则希望通过官督商办呢来获取万世之利。下面呢，我们以轮船招商局的创办经历为例呢，来了解一下官督商办企业。轮船招商局呢，是近代早期规模最大和最早引进西方技术以及它的管理方式的民用企业。轮船招商局创办半年之后，李鸿章就发现说，总办朱其昂虽然熟悉官方的漕运业务，但是对于揽载客货、船务经营不是很熟悉，同时在用人方面呢也存在问题，资本方面呢商贾不足，出于各方面的原因呢，轮船招商局开办不久呢就陷入了困境。当时李鸿章呢本想招揽晚清最著名的红顶商人之一胡光庸，也就是胡雪岩来入局，但是呢胡光庸呢是左宗棠集团的财神爷，不肯入局。这种情况下，在总理衙门任事的淮系幕僚孙世达就提出了说，闽粤人呢财力雄厚，就建议李鸿章招罗广东商人来入局。1873年，经过盛宣怀等人的介绍，当时在英商怡和洋行的买办唐廷枢和宝顺洋行的买办徐润呢被延请入局。那么盛宣怀是什么人呢？有学者把盛宣怀呢称为洋务之父，因为它涉及到轮船、电报、铁路、钢铁、银行、纺织、教育很多的领域，在洋务运动当中呢影响深远。那么他提议把唐廷枢和徐润挖过来。我们知道怡和洋行、宝顺洋行是近代最著名的大洋行，所以等于是从最重要的竞争对手，从洋商那里呢把中国人挖过来。唐廷枢呢担任总办，徐润担任会办，而朱其昂和立有引荐之功的盛宣怀呢也担任会办。所以轮船招商局呢改组之后呢，就形成了唐、徐、朱、盛4驾马车为代表的官督商办体制。那么从招商局的内部分工来看呢，代表官方的朱其昂，他主管漕运事宜，因为这个漕运呢是与官府打交道的。代表商人的唐廷枢和徐润呢，主管揽载、招股这些业务，而盛宣怀呢，既过问漕运，也过问揽载。实际上，他是以李鸿章代言人的身份呢，来联系协调官商两端。那么，由于唐廷枢和徐润在招商局内部呢，既是商贾资本的所有者，又是这些资本的经营者，所以他们凭借多年积累的丰富的这种经营管理经验，以及他们在上海商界的声望，所以经过此番的调整改进之后呀，无论在招商集股还是轮船业务上呢，招商局都出现了蒸蒸日上之势。不过，随着招商局的进一步发展，这个体制官督和商办在体制内的矛盾日渐变得不可调和，具体表现在人事安排上呢，弊端丛生。首先，从招商局内部的经营人选来讲呢，唐廷枢、徐润等人似乎预见到了官权过重，也就是说政府官府干预太多，会给企业经营带来不利的影响。所以在创办的初期，
招商局的章程当中呢就明确规定，说所有的管理人员请官府免派官员。李鸿章呢也本着商务由商自任，盈亏与官无涉的原则，所以他对于企业的用人也没有做过多的干涉。比如在1874年9月，宋敬呢向他推荐金安清加入招商局，李鸿章断然拒绝了这一要求。但是从实际的经营运行情况来看呢，招商局因官有曹梁相助，所以凡官举荐之人呢势不能缺。另一方面呢，唐廷枢、徐润等人呢包揽局务，所以我们看到招商局的总局、分局20余处，所有的经理办事人员不是他们的亲戚，就是他们的广东老乡，所以他们还是沿袭了封建的传统，任人唯亲的习俗。而同为会办的盛宣怀也曾经安插亲戚到招商局来任事，但是呢遭到了拒绝。那么官举荐的人遭到拒绝，而商人的亲信安排在招商局，所以这样一来呢，官商的矛盾越来越激化。其次，从高级管理人员的层面上看呢，正如李鸿章和他的哥哥李汉章所说的那样，他说唐、徐、朱、盛各有私意。那么我们看到盛宣怀呢一度曾经到湖北去活动，打算在招商局外呢另树一帜。李鸿章也深知呢盛宣怀与唐廷枢呢不甚融洽，他呢采取了兼而用之的和稀泥的策略，但是呢这并不能掩盖以唐廷枢和徐润为一方，盛宣怀和朱其昂为另一方的官与商之间的矛盾。这样的矛盾也导致了4驾马车呢开始逐渐的从招商局剥离。那么我们看到盛宣怀，他呢一开始是分心于湖北武穴和广济煤矿的事务，后来呢又因为王先谦去弹劾他，认为他在购买美国齐昌公司的轮船时候呢有贪污行为，所以盛宣怀呢从1880年起呢不再参与招商局的事务。另一个唐廷枢呢是因为1877年开办这个开平矿务局呢占据了大量精力，所以离招商局呢也渐行渐远。留下来主持局务的徐润趁这个时候呢挪用了招商局的款项，他去投资这个房地产经营。后来在1883年的上海金融风潮中呢宣告破产，他呢欠下了招商局的公款16.2万两白银，李鸿章呢把他革职。而在官督商办内部斗争的时候呢，而直接想进行官办的这个力量呢，开始逐渐变得强大起来。那么他呢发力的这个契机呢，就是1878年，当时的轮船招商局总办朱其昂病故。朱其昂病故之后，李鸿章呢本打算委任广东籍的江苏候补道叶廷眷来接任会办的职务。叶廷眷这个人在当时李鸿章创办淮军进入上海的时候呢，担任上海知县，所以他呢和李鸿章在很早的时候就认识了，可以说是李鸿章的老部下。那么李鸿章去把自己的老部下提点到招商局，就是想利用叶廷眷的同乡关系呢，来招徕这些广东的商人继续投资。但是呢，叶廷眷到任后，他经过详细的核账呢，就发现了招商局呢明亏暗耗，用款繁多，所以商贾呢严重不足。但是借用官款做本呢，又因为利息厚重，所以更容易造成巨额的亏耗。于是呢，他向李鸿章提出了一个新的方案，就是仿照福州船政局，把招商局呢改归国营。具体的做法呢，就是把官方的借款呢改为官股，并且呢增拨公款200几十万两白银，把先前亏欠的款项还清。这样呢，官股不再计息，商贾呢也可以停利拨本。所有的船站、码头一切事务呢均属官局。但是当时他提出这个要求追加官款投资的时候呢，一方面李鸿章为了海防需要急需大量的资金，另一方面呢，同光年间的洋务兴政对清政府而言呢，始终面临着资金严重不足的难题，这才去招商承办，
招商承办的目的呢，是为了广开利源。那叶廷眷的这个建议呢，反而以官款去垫亏，所以这是违反当时招商承办的初衷的。同时呢，我们讲改招商承包为官办，从经济改革的整体道路上呢，也是一种倒退。所以无论从主观还是客观上，叶廷眷的国有化方案呢，李鸿章都不接受。当时还在招商局的唐廷枢、徐润等人呢，也对国有化方案呢加以抵制。叶廷眷看到李鸿章迟迟对他的方案没有回信儿，所以1年之后呢，就借口自己的母亲去世呢，就离任了。虽然叶廷眷的方案被李鸿章所否决，但是呢，他却为新任的两江总督、南洋大臣刘坤一再度建议筹设官股呢，提供了先例。在1880年11月26日，刘坤一呢首先策动担任国子监祭酒的湘系成员王先谦。王先谦呢，就是我们前面讲过的弹劾盛宣怀的人。那么这个王先谦呢，就就着李鸿章奏请，希望能够提招商局的局款100万两来定造北洋海军的铁甲舰这个事情呢，就上奏弹劾招商局的唐廷枢、盛宣怀等人呢，营私肥囊。所以他建议清廷应该让南洋大臣来查办此事。当时的南洋大臣是由两江总督兼任的。与此同时呢，刘坤一就把王先谦弹劾盛宣怀的奏折呢，就密抄给彭玉麟等湘西大员，为这个设置官股方案呢布置声援。没多久，12月17日，军机处就王先谦所奏呢征求各有关督府的意见。刘坤一呢借这个时候呢就提出来说，招商局呢官本还清之后所缓还的利息呢，也应该存作官股，以便日后国家可以进一步分享招商局的利润。当然，他的这个建议呢，显然和李鸿章一贯主张的商为承办、官为维持的重商政策是大相径庭的。除了刘坤一本人受这种传统的重农抑商的思想影响较深之外呢，其中更为深层的原因呢，有以下几点。第一个呢，就是他坚决反对因为北洋舰队的强力扩张而造成对湘西的打压态势。第二呢，是对招商局拨还官本时候南北洋的分配比重不均，重北轻南表示不满。第三个呢，就是想利用招商局内部因为叶廷眷撤任而激化的官商矛盾，趁虚而入，推行国有化，以湘系呢代替淮系对于招商局的控制。其中最显著的例子就是盛宣怀遭到了王先谦的弹劾而去职。那么富于权力斗争经验的李鸿章这个时候呢，自然不能坐视不管，所以他马上以强硬的姿态抗书陈言，就写了一篇以退为进、绵里藏针的奏折。在奏折当中呢，他讲到，他说：“臣于招商局向不敢置身度外，然王先谦既为上海及滨江码头多系南洋所辖地面，应请就近派员办理，我自然不敢越俎代庖，贻人口实。况且招商局虽有起色，但究竟用人立法是否合适，臣也不敢自信。可否请旨向南洋大臣刘坤一询问立法、用人与保利权之道？如已确有把握，请即责成刘坤一一手经理，臣即毋庸过问，以依事权。”那么把这个烫手的山芋抛回给刘坤一之后呢，刘坤一对究竟能够是否治理好轮船招商局并没有确实的把握。那么当时他在朝中的地位还是权势，也没有办法和李鸿章抗衡。最后以恭亲王为首的总理衙门呢，坚决支持李鸿章，下旨呢局务应由李鸿章主政。所以这样呢，官督商办体制呢度过了被国有化的危机，这个体制呢在继续的延续维持。那么轮船招商局是中国早期近代化企业的一个典型。官督商办本身有着不可克服的矛盾，比如说官气过重，官权呢侵害商利，这样使得中国民族资本最终未能从官督商办这个形式当中呢发展
创新出来，民族资本主义呢也没有充分的发展起来。李鸿章本人也对招商局的性质做出了官督商办的硬性的规定，给洋务运动留下了一个解不开的体制死结，这个也给我们今天留下了深刻而警醒的教训。通过这几集的内容，给大家勾勒出了李鸿章的历史形象。我们通常讲，一个人的评价要盖棺才能论定，但是呢，随着李鸿章离我们越来越遥远，以及他身后的中国发生了一系列剧烈而深刻的历史变迁，我们对李鸿章在他那个时代所起的历史作用呢，就呈现出了一个多元的，甚至是截然对立的历史评价。有人表扬他是改革家，有人批判他是卖国贼。我也想通过以上的讲述呢，把他拉近到我们面前，尽量还原一个有血有肉的历史人物，而不是为了证明某种判断而屏蔽掉他的其他方面。对李鸿章还有哪些问题和讨论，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大家。